就是你凶马气的吧唧吧唧，好，林老师，那就我知道，其实你在台湾念完博士之后，有到美国的德州去做过博士后2年嘛？那回来任教之后，我比较好奇的是说，你在实验室草创的阶段，研究的方向有没有一些怀疑，说究竟要不要 follow 之前的题目？那有没有甚至怀疑过自己能不能够比以前的博士指导老师或者是博后的指导老师还要能够再青出于蓝？对于我而言的话，我一开始回来台湾做的研究题目基本上是 follow 我当初应征教职的时候的 research statement。那我的 research statement 基本上一开始有一半的部分，至少有一部分是 follow 我在博士后的研究工作。OK， 所以有点像是我博士后研究工作的延伸。那对于新进老师而言的话，我觉得一开始做自己比较熟悉的题目其实是比较好的，因为我们有6年条款，我们有升等压力，所以应该要规划一部分的研究题目是跟自己以前，不过这是我个人的意见，没关系，应该是要跟自己以前的研究有关，是自己以前研究的延续就是了。那对我而言，我还有另外一部分其实是跟我的美国指导教授，跟台湾的指导教授完全不一样的方向，所以我基本上我是各规划一半一半。OK， 所以那以我对你的了解，因为你的领域其实很多是需要跟人合作，然后自己的 group 不见得能够完全 handle， 所以合作的必要性跟你一些心理上面的预期跟建设，能不能稍微跟我们谈一下？我先谈谈必要性好了。OK， 对于我的研究好了，因为我是在做生意相关研究，所以合作是绝对必要的。不过即使合作绝对是必要的，我一开始回来台湾，我在规划我的研究工作，其实我有一样是像刚才一样，就是规划有一部分是我自己实验室可以自给自足的研究，那另外一部分就是需要跨领域去需要找合作对象的研究就是了。那不可讳言的自给自足的研究呢，通常是比较小的研究。那需要合作的研究基本上是对我而言是比较大的方向。那就像我刚才讲的，我的研究方向基本上有一部分是延续以前的，有一部分是完全新的。所以完全新的部分的话，基本上是需要合作对象。那合作对象的话，或者是完全新的研究方向，那其实对我而言，我觉得它是 impact 是比较高的。不过对一个新进老师而言，我相信你们进来清华之前，应该会开始想说，我到底要怎么做研究？我个人觉得目前我的做法还不错，就是有一部分是自给自足的研究，有一部分是需要跟别人合作的研究。那以我为例好了，需要跟别人合作的研究的话，以我的研究领域，因为所谓自给自足的研究有点像是，譬如说我在开发声音影像系统，或者我在开发显微术，所以工程的部分，因为我们在电机系，工程的部分的话，基本上是属于自给自足的，就是这个显微术该怎么改进，我们需要改进这个成像系统的哪一部分，要做哪些讯号处理，要提供哪些成像模式，这些是在工程上我们可以自己掌握的。但是比较好的，在我的领域上面的话，我常常说生医是应用工程，它是应用科学。没有好的应用的话，基本上你开发再好的显微术，开发再好的成像系统，基本上都是多余的，或者是浪费时间的。所以像我在找合作对象的话，我的合作对象有点像是我的下游使用者。所以我需要去找合适的使用者。那这些使用者会跟我讲说他的需求是什么，所以我需要类似像这样的合作者。有这样的合作者的话，我才有机会去把我的显微术或者是我的成像系统建制得更完美，因为我可以满足他们的需求，而不是单单纯纯只是工程上的改进而已。所以我会变成是因应需求去做我需要做的研究，而这个需求是有使用者。所以对于这样子的
研究模式的话，其实合作的对象是非常非常必要的。OK， 那但是不可讳言的，新老师刚回来，其实你要找合作对象，其实有一定的难度，所以你可能要多花点时间去，像我刚才讲，我一开始来应征教职的时候，我的 research statement 基本上是根据不同学校去写的，客制化的，有点像是不同的学校我会给不同的 research statement， 因为我会花点时间 survey 一下这些学校的特色，或者是有没有机会跟我合作的老师。所以我相信新进老师应该也或多或少都有做过这样的 survey 就是了。所以一开始回来找的老师应该是，或者是你要找合作的对象好了。对我而言，我基本上还是 follow 我的 research statement， 在找合作的对象。OK， 那这样一开始在找老师或者是在找合作对象好了，其实是有点事半功倍，会比较快一点。不过需要的心理建设是，好的合作对象不好找。OK， 那即使你找到你觉得不错的合作对象，那你们一起写了整合型计划，也一起在 run 计划，但是每个实验室或每个 PI 对的步调其实都不太一样，所以你得要去适应不同研究者的步调。然后一样都是一样的计划，对你而言你的 priority 可能很高，可是对 co-PI 而言，它的 priority 并没有那么高。这一部分可能是如果你要去合作，必须要有的心理准备就是了。OK， 那至于譬如说可能新老师可能比较在乎的是 co-author list 排序到底要排在哪里。对，就我而言的话，我相对而言比较不在乎这一块，因为合作其实要看长期的，不是看短期的。所以像我有一个合作对象，号称合作对象或潜在合作对象，我一来清华的时候就去 approach 这位老师就是了，因为他的研究领域刚好是他需要我们这方面的研究，我们的研究或我们的成像系统刚好就是可以满足他的需求。但是呢，每一年我都会去跟他聊天，去跟他谈说他需要什么样子的成像系统。但是一直到现在我们都没有实质的合作。但他其实帮了我不少忙，所以有时候合作不见得是真的要实质的合作，可能要看远一点，因为你每天去跟他聊天，或者每一年都去跟他聊一次天，那你可能会学到新的东西，或者是你解决不了问题，对他而言是一个很好解决的问题。所以之前像我们在做一些动物实验，我们需要一些 animal model。那这些 animal model 的话，我们就按照文献里面照做。可是呢，怎么做都做不出来。那就只是单纯去找潜在合作者聊一下天，他就说，他们有在做，他们知道所有的 trick，就这样很顺利的解决问题就是了。不过这个合作者我们一直都没有实质的，就是没有 co-author 的，没有任何 co-author 的 paper，但是是互相帮忙。OK， 那譬如说我来这边10年了，到了第10年，我们现在才正式的比较像正式的在合作。OK， 所以有些潜在合作者不见得是一开始就是一个非常好的合作者，或者是一开始就能实质合作就是了。OK， 那对我而言啊，我常常跟我的学生或者是跟其他老师讲说，我需要跟其他老师聊天。很多研究都是讲难听点，很多研究都是在纸上谈兵谈出来的。所以我也常常去找你聊天嘛。对不对？所以我需要有人聊天。所以聊天的对象不限于，在清华你通常很难找到同领域的老师可以聊天，所以跟不同领域的老师聊天其实也是不错的，因为你有机会得到不同的见解，然后渐渐的，譬如说你在埋头苦干做自己研究的同时，去串一下门子跟别的老师聊天，或许你会得到不同的意见，那这不同的意见呢或不同的视野，可能是你未来的研究方向，也不一定，所以。我个人觉得，可能要做一个心理建设，就是合作的对象或潜在合作对象，不见得要马上看即时的效益就是了。OK， 有时候需要花蛮长的时间慢慢磨合。OK， 所以你讲的是说，其实合作是必要的，但是不见得会直接反映在你的 publication。
甚至不见得会马上及时的帮助到你升等与否。对 ，OK。所以那回顾你自己，你很顺利的就升等了。那以 publication 来看，你真正在升副教授那一级的时候，是合作的占多少的比例？其实我升等的代表著作，对，就是我提了6篇代表著作，对，其实有1篇是一起合作，跟合作者一起合作出来的。OK。那像我刚才讲的，合作的工作一定是 impact 比较高的。OK。所以相对而言，那一个工作是 impact 比较高的工作就是了。OK。那篇工作一直到现在 citation rate 一直都还蛮高的。OK。因为既然是合作嘛，所以他有机会跨离开，譬如说我们刚才讲的，你之前博士后的指导老师，或者是博士的指导老师他们在做的工作范畴。因为那一个工作基本上是跟合作者的领域是相关的。那这个领域基本上是我以前的指导老师，或者是博士后的指导老师没有涉猎的领域。所以有点像是我们是那个领域的 pioneer。OK。所以我当初升等的时候，那一篇文章其实我的审查委员给我蛮高的评价，就是的。OK。因为他很讶异在台湾我们可以做这样子的研究，做出这种东西。对 OK。那我不知道我有没有听错，但是您刚才讲到说找合作，然后主要是找 potential user， 然后你是想要做一些很实际的东西。那我听起来的感觉是说，自己做的，你自己的 group 会比较偏 science， 跟人家合作的会比较偏 application 或 engineering。我不知道这样我有没有听错。我往往都说我们的学生或我们的实验室在做的是 engineering。既然是工程，工程一定要有使用者。OK。对不对？或我们在做研究，基本上我们就是开发产品。所以既然是产品，就要有下游的使用者。不管这个下游的使用者是单纯的消费者还是研究者，你都需要这样子的合作者就是了。不过这是针对我的研究属性。OK。那这些这是我举的一个例子啦。但是像譬如说我们在开发成像系统好了，我们可能需要不同的雷射。那这样的雷射可能不是现在你可以花钱买得到的。所以像我们就有跟我们自己系上光电所老师在合作，在开发新的雷射。针对我们的需求在开发新的雷射。所以不是只有上下游，我们可能还需要横向的整合。OK。好，非常好，谢谢。那所以我会给一个建议是说，如果你要找合作者，其实一开始最好是可以找自己的同事，但是有互补性的。最好是有互补性的。OK。不过这件事情在我们清华电机，基本上每个老师的专长都不太一样，所以彼此都是有互补性，彼此都是有机会有互补性的。其实你很难找到统质性完全一样的，或统质性很高的老师。对，所以即使在自己系上的话，多跟其他老师聊一聊，我觉得这也是不错的。OK。因为或许就像我刚才讲的，你觉得很麻烦的，但在别的领域他可能他每天都在做，他做的很习惯。OK。好。所以有些事情不见得要从头到尾都自己做，因为你身边的同事可能就可以帮你很多忙。OK。所以合作也听起来不限定真正在计划里面写定的东西去合作嘛，因为更多的可能是说意见上面的交流，然后想法上面的交流，然后反正就是多聊，然后多去想，多去 try。所以那什么时候真正会变成实质计划上、人力上、经费上面的实质合作？就这个酝酿的过程大概会需要多久？我觉得这个时间会蛮久的，所以说像我刚才讲的潜在的合作对象，我们一直到今年才就经过了9年，到第10年我们才开始真正有类似有计划开始在酝酿。那当然你也可以找潜在合作者是一开始一拍即合的。所以像我刚才讲我升等前的那一篇文章，那个是那个老师是我在出国前就认识。所以是回国之后再有某个机会碰到了老师，聊了一下我们目前在做什么，所以他就说，那要不要试试看哪一方向的研究？他对哪一个方向的研究非常有兴趣，他觉得我们的东西应该派得上用场。所以
给新进老师一个建议，就是说，国内的 conference 其实是一个蛮好的找国内合作者的机会，就是了。OK，对啊，所以不要觉得国内的 conference 不值得去，我觉得国内的 conference 其实还蛮值得去的。OK， 好，谢谢。而且通常我开国内的 conference，我通常不会待在自己的相关的 section， 我通常去逛其他领域的 section， 可能是因为我是医工学门，所以医学工程年会的话，国内的 conference 本身就比较杂，所以又因为我的个性，所以我喜欢去看其他跟我自己非相关领域的，也因为这样才会碰到那个合作者。是你凶马气的吧唧吧唧，知己知彼，知心必行。